欢迎各位再次收看古不奇谈的变形金刚分享时间，这是我们1317集的节目。今天来给大家做一款算是我们节目里头的小型特产吧，这是同号朋友我的国安小兄弟呢，他所改造的拿变形金刚第四集 V 级的钢索，配上变形金刚第五集 Leader Class 的龙风暴，还有一些其他有的没有的小型配件啊，对，还有这个啊，是第四集的这个三角龙，大概是主要用的三个部件呢去改造出来的一款致敬到《魔物猎人》角龙迪亚布洛斯的同号改造作品了啊。那这一款的话，其实我拿到一段时间，但是在它之前的话呢，小李的话也有改造几个玩具，但是这一款的话呢，我必须呢先把它给做完。那这个配色的话呢，已经全部都有上过新的颜色，原本是要，应该是要把它涂成像角龙那种沙漠配色啊，但是呢，实际上的效果感觉好像是比较像是古代的那种。铁的那种感觉，生锈啊，还有一些脏污的感觉，出乎意料之外的还蛮协调的啦，我个人觉得是非常好看的。那由于后面呢增加了一对的巨型翅膀的关系，人物的重量的话就非常的重，整个玩具大概重了一倍吧，后面这个脚的话呢就不得不摆的一个非常的稳了啊。然后呢他把角龙的一个特征的话呢也是完美的呢还原到这个武器上面，这个类似于角龙尾巴的这个造型，角龙锤的话呢可以说是非常具有代表性的魔物猎人的一个武器了。那么呢在这个人形上面呢还增加了一对的头上，也增加了一对角，还故意断了一边啊，这个也是游戏里头呢角龙通常两根巨角呢都会有一根呢是残缺的，这一点的话也算是很好的去把它还原出来了啊。可动啊这些部分的话呢基本上呢并没有被什么多大的影响，因为它的改造其实呢并不算特别的多。那这个武器的话呢这个地方是可以动的，因为它到时候呢会成为一个尾部，那我们呢直截了当的呢来给它断尾了啊，赶快剥取。那我们就来进行一下它的一个变形过程哦，可以说是代入感呢超级的强烈啊。我们这个变形的解说呢也就不用特别讲解太多啊，因为它跟原本 V 级的钢索在变形上面的思路呢是完全一样的。那这个地方给打开，两腿的话呢一样是把它给伸直，这个裙甲的话那这里是先给做一个简单的解开，然后呢我们把这一块先把背后这一块给解开吧，这个地方给推到后面去，然后的话呢这个部件整个的就往上面提上来。这个变形的步骤呢到这为止的话呢都是跟钢索一样啊，不对，应该是说整个流程其实都是一样的，它只是多了几个一个配件而已啊。然后呢这个两腿的话呢你可以先伸到后面去，整个推到后方。这个呢我还是要再一次提一下啊，变形金刚第四集的这个 V 级的钢索啊，它的一个变形呢跟电影里头 CGI 的那个变形呢是最接近的啊。钢索它变形的是两只手是垂到地上啊，然后变成龙的腿，所以这个感觉是完全一样的一个变形的思路。以及钢索的脚啊，人形下的脚呢是因为它是蹲到画面里头去，等于是你就看不到了，那看不到之后呢就你再次看到它的时候它已经变成尾巴了啊。所以说这个变形的这个 CGI 跟这个玩具的一个设计的一个部件的推移呢是一样的，这一点也是让我觉得这一款角龙在变形的时候呢我会觉得哇塞，这代入感真的是太强烈了啊。这个两腿的话尽量把它给打正，然后呢这个部件啊请务必的呢尽量把它给推到一个卡进去的这个位置上面。诶，其实我也不用讲你那么细啊，因为也只有我手上这个啊，对吧。好，这个地方记得就尽量的是把它给扣到定位。再来就是前面这个部分啊，前面这个部分的变形就非常有代入感了啊。首先把这个龙的这个两只手过来啊，剩下这个头了啊。头的话就是呢先把这个两侧给稍微打开一点点，这个部件往后面推之后，这个部件就可以往前面放过来了啊。往前面放过来，这个部件呢往后面推过来的时候呢，这里啊是一个双动关节过来。我们记得我们是尽量呢先把这个地方呢给扣好吧啊。这个地方的话尽量是先把它给扣好。前面这里它这里有两个一个凸跟它的一个结合。那这个地方要稍微的去就是稍微调整一下，因为首先的话呢这里两个头先把它合并，这样龙头就出来了啊，做一个合并捏住，把它扣进去之后，中间有一个凸跟它的一个结合，把它给扣上。这个地方都扣完之后呢，我们再来进行这里的一个变形。这里尽量的呢去把它给往后面
这里有一个锁扣，记得要把它给扣进去，这样整个龙形的一个完整度的话呢才会比较高，这样子整个的就扣上了啊。最后的话呢，这个就是调整脚跟翅膀的一个位置，这个翅膀的位置的话呢可以说是小李不对，国安呢、他应该是看过了这个真人电影之后呢才来做这一款啊，所以他的这个角龙的话呢就是会有电影里头的那个感觉。其实在游戏里头呢，角龙的这个两只手应该不对，应该说它的一个前肢啊，也就是它的翅膀的部分呢是没有那么长压到地上的啊，是没有那么长压到地上的。但是在电影里头啊，应该说这近几年来这个西方龙啊，啊不对，西方的这个邪恶的龙形啊，啊不知道为什么都会开始有这种把这个手啊，就是前肢就压到这个地上的这个设计感。那最后的话就是还有一个跨龙点睛的这个尾巴的部分，这个组合方式呢也是跟钢索的这个尾巴的组合方式完全一样的，从这个地方把它给推进去啊，做一个简单的一个结合，这样后面的这个腿的话呢就有一个更加稳固的一个结合。那这里的话呢是稍微的去 match 一下，它其实可以扣紧的，它不会下垂的，但是要稍微调整一下，包括这个地方做个简单的微调。这个角龙迪亚布洛斯的一个变形的话呢就算是大功告成了啊。我们把相机的位置呢稍微放低一点哦，可以更直接的去感受到这一款角龙的这个压迫感非常的巨大哦。整个玩具的话呢是已经是比官方的 L 级的话还要再更大一点点。这个尾巴啊，我真的觉得是神来一笔啊。那这个尾部的话，这个地方还是可以动，这个地方，那这个固定住之后，两个腿就更加的稳定。这里的话呢，偶尔会掉下来，毕竟它后方的重量的话呢，已经不是原本玩具设计的一个重量了。然后这个翅膀的可动的话呢，可以说非常的高。那这个地方的话呢，如果你把它松开的话呢，就可以实现上半部呢在行动的一个结构。但是我个人的话呢，是希望还是能够扣紧，就把它给扣紧吧啊。那这个翅膀的重量的话呢很大，那可动的话呢也是很好啊。如果你要做一个抓住脑袋啊什么的，这个都是没有问题的。那 anyway 就是还原度来讲很高啊。那配色的话呢我觉得也是比较成功的啊，有点是兼顾了这个钢索呢跟这个角龙两个同时都可以泛用的一个配色，做得很好啊。然后前方的话它也是有再多了几个这个原本这个官方的那个三角龙的这个头的话呢，它是有再加一些配件的。不过的话呢，这个眼睛好像，我记得角龙的眼睛应该是紫色的啊，应该不是红的。不过呢，这个挑这个毛病就有点过分了啊。那整个造型来讲的话呢，可以说是角龙的形态真的是非常的还原啊。那变形的时候也超级的有代入感。我只能说呢，这是一款目前如果照这个状况下去的话，他们应该会。我也看了他们还有改造一些其他的，包括小李在内，他们都有继续做魔物猎人的一个跟变形金刚玩具之间的一个小改模的这个很多的作品已经发布在他们的网络上啊。以后有机会的话呢，我也会尽量的呢抽空来给大家分享他们所做的这一些非常有趣的改造品。那今天就跟各位进行到这边，非常谢谢各位的收看，我们下期再见，拜拜。